各位爸爸妈妈，大家好，我是细子新生的小儿科医师唐美惠医师。唐医师，宝宝的呼吸声好像打呼一样，而且有痰的声音呢，是不是感冒啦？好，这个呢问题其实是我们在儿科门诊里面蛮常爸爸妈妈会遇到的问题哦。那我们来解释一下，我们可以先看这个图，那这个是呢我们喉部的这个结构图。这边呢是宝宝的喉咙的结构，这边是大人的喉部的结构。因为宝宝的喉咙的发育还没有完全成熟，那喉部的组织呢也比较软，我们可以发现到宝宝的这边喉咙的形状就会很像一个冰淇淋的甜筒一样。那所以呢，宝宝呢在从出生之后到6个月大之前，宝宝的确比较容易在平躺的姿势或者是喝奶的时候，喉咙就像大人打呼声音那么大声，或者是像喉咙有痰的声音。那这个呢，大部分都是宝宝喉咙软骨在发展的期间中一种生理性软喉的状况哦。只要宝宝的奶喝得好，呼吸呢不费力，精神好，体重也都稳定的成长，爸爸妈妈可以先不用太担心哦。当然，如果有其他的问题，或者是宝宝呼吸不舒服，那都可以带宝宝到医师这边去做评估。妈妈爸爸如果有其他宝宝呼吸的方面的问题，都可以在这个影片下面询问哦。让我们关注妈咪学院，妈咪不抱怨，爸爸不在孤人院哦。